在我们健身过程中，我们的肩关节是我们人体最容易受伤的一个部位了。相信很多人都是有过受伤而困扰的，在做上身训练时都有我们肩关节的存在，也是在训练动作中的一个重要的核心位置。肩关节要是受伤了，可以说在健身的道路上就可以告一段落了。所以上面说肩关节对我们来说非常非常的至关重要，特别是我们在用大重量的时候，在这之前我们一定要去加强我们的肩关节训练，或者可以说去加强我们肩关节部位上的肌肉。我们要如何去加强肩关节的训练呢？首先在你自身条件不允许的情况下，不要去做一些高风险高难度的训练动作，比如说颈后轮下提拉，这是一个非常伤害肩关节的训练动作。为什么这么说？这个动作会很容易伤害到我们肩关节，主要是对肩关节骨头和骨头相互之间的摩擦造成大量的伤害，还有可能是两者之间的撞击碰撞造成大量的伤害。如果你有在做这样的动作，请你马上停止的对肩关节造成瞬时的行为，这样对你好，对你的肩关节也好。如果长期做这样损伤自己损伤肩关节的动作，长期下来你的肩关节会磨碎，对你的肩关节造成了意想不到的伤害而变得不好，甚至你会感觉到疼痛难忍。如果你有圆肩驼背的话，这又是一个能够造成肩关节伤病的原因。大家都知道肩关节是我们人体身上最灵活的部位，像有圆肩或者是有驼背的现象会导致我们的肩关节活动受限。一旦肩关节的活动受了限制，我们在做一些向肩推引体向上低等训练动作时，会很容易的受到肩关节损伤。而这些造成我们肩关节受限制的原因是三头肌、胸大肌、背阔肌等上身肌肉群的紧张或是松弛，从而我们要加强这方面的训练，同样也能够改善你的圆肩或者是驼背的症状，也可以通过伸展、筋膜放松等等来解决或改善这些问题，这样有助于我们肩关节的活动范围。当然我们还可以通过训练我们的肩袖肌群来避免我们在使用大重量训练时造成的损伤。很多人在训练提升大肌肉群的同时，往往就忽略了偏小块的或是比较深层次的肌肉群，这样是不行的。我们人体身上的每一块肌肉它们都是息息相关的，忽略了谁时间长了可能都会造成损伤。记住，锻炼不是疯狂的去锻炼你想练的部位，就可以的其他部分也至关重要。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别忘了按赞哦。